确定这件事要给台北市政府还能够结案的时候，你根本就可能偏成另一件事情，它一定要跟这个活动有关系。所以，我们必须要有一些变化。所以在最早的第一个、第二个版本的时候，其实 Oliver 有占有很大的篇幅，可是我都有点像在写一个人故事。那很多人会说，那你怎么会先写这个故事？这故事真的都会这样发生吗？其实我不知道，尤其到后面江振成出现的时候，我根本不知道。我怎么会知道？我怎么会知道江振成来的时候，他跟江振成的互动？我不晓得，但我要瞎猜，我必须瞎猜。所以我记得以前我在学校念纪录片这个课程的时候，老师们都会说纪录片不能够事先设定。可是很有趣，我自己在我的工作经验里面，我却发现完全相反。如果我不先臆想，我不先猜想，那会是个灾难。你最后会不知道事情走到哪里去。当然，我相信我的老师告诉我的，那真的是电影纪录片的做法。但事实上，在这种比较短时间里面，电视纪录片里面说非常不适合这样做。我是自己在工作的时候才意识到的。所以，因为我怕他那个状况会发生，所以我在事先就会拟出来一个脉络。所以第一个脉络可能跟第二个脉络在看的时候有点不太一样，但是终究我想要说的都是 Oliver 这个人是很明确的这件事情。所以我说过 ，Oliver 后来第一个他红了，他不做，还有事实上金华在看到这个时候他就有担心，他们就担心他会跑掉，他们会担心如果你今天用这个东西当成了他代言人。他如果到时候已经不在了，不就很奇怪吗？所以他们也会希望说有别的可能性。结果到后来，就是各位现在看到的后来的那个纪录片大纲，12月19的这个纪录片大纲。我必须说，如果纪录片变成这样子，我自己觉得比较无趣。它比较没有一个主线在串。原来那个 Oliver 是一个主线人物，这我们等一下讲到后面的时候，我们说一个故事好看的时候，人物还是蛮重要的。可是现在变成没有人物了，你就开始会失焦，因为这么多人嘛。他就失去了那个焦点在哪里。我觉得各位现在看到，如果你真的有回去看到30分钟，你可能也会发现这件事情。这件事情好像变得好像真的有点像是大杂烩，什么都说到一点。结果必须只能从这4个人做的事情里面挑一点点的精神出来。所谓精神，就是他们4个人都会有一些说法，譬如说，反正做菜这件事情呢，其实他还是个例子，因为他就在跟大家讲说，做菜这件事情呢，就是功夫嘛。你就是不停的一起做，一直做，一直做，一直做。你要常常的一直练。所以到最后我要挑这个主题，也是因为我觉得多多少少我有一些话讲。就是现在年轻人的确很多东西都想说速成法，但是如果你发现这些厨师没有一个是速成法，他们做每一件事情都是这样一点点，甚至于我看那个他现在也有餐厅，山本真治先生，他们日本厨师在切菜都是拿尺在量，你会觉得很夸张，拿尺量啊，不用这么刻意吧？但不行，他就是拿尺量。但是想想看，我们今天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好像没有这样的苛求，尤其在台湾，常常大家都没有这个苛求，大家觉得差不多就好，差不多就好，差不多就好。可是很奇怪，我在这么多的这几年经历这么多的厨师，米其林餐厅我倒不知道拍几个，所以中天有一次访问我，还说我是那个台湾的舌尖上的什么什么的中国那种导演，就是专门拍就是米其林餐厅的专门导演。我其实没有，只是因为反正就很多这样的东西会找上来，但我真的看到那个细节的要求。他们在切东西的时候，假设今天切黄瓜，你刀法练到很的时候，你去切下去每一片，那厚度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他们的师傅会起来量，你这片太厚了，然后那个徒弟就会吓死，太厚了，丢掉再切，真的是这样子，所以他们才能够把东西练到，就是标准一致化。SOP 重不重要？其实还蛮重要，他们就会把所有东西练到标准一致化。所以，当你今天出菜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创意料理，摆盘的确每次都会讲差异，但是让你看起来非常非常接近，基本上你找不到那个误差。所以它有点违反我们的想法，我们会觉得做艺术人就是很随性，对不对？泼就泼上去了，泼上去什么东西什么东西。其实我发现不是，他们所有东西，譬如他们很喜欢摇那个酱汁，你那个酱汁要摇到你每次摇起来那一瓢的量是多少，就是多少，跟我们的想象完全不一样了。那我自己在学校教书，我也发现年轻的学生就是很容易还没有变成艺术家，就已经是艺术家的生活，对。比如说早上不起床，这叫艺术家嘛。然后很颓废、很堕落、很沮丧，对，这叫艺术家。